大树好遮荫，彩色水墨画，69×69厘米。作品绘画两棵非常茁壮的大树，同埋树荫下人群活动的情景。两棵枝叶茂盛的大树，一前一后，在画作的右方，树干圆润，盘根错落。前面一棵树干较粗，深啡色，后面一棵较细，黑色。两棵树的树冠相连，覆盖整个画作的上半部，有铺天盖地的气势。树叶以点描法绘画，一小点一小点的笔触，有黄、桃红、粉橙，还有点点青绿，编织成一幅色彩缤纷的有机帐幔。画作下方三分一是一大幅草地，树荫下的草地较暗，呈蓝绿色。树荫以外，远方一条窄长的地平线就一片青绿。十几个人在草地上活动，与大树相比，人群显得渺小。树荫下有人铺上长方形地铺，直地而睡，亦有肩膊上托着工具的人，似在赶路。地平线上有人手牵手起舞，亦有人举起手杖在做运动。人群有老有少，衣着色彩鲜艳，在树荫下各色其色，一派悠然自得的情景。地平线与树冠之间留白，感觉天朗气清。画作右方中部有画家胡桂文的签名，同埋一个朱红方印。